搭讪遇到，高中暗恋女生怎么办？你高中的时候和我对视，有没有心动的感觉？哎，吴丹，你现在立刻在大街上找个女生，让她问你一个问题，记得全程录下来。就决定是你了。哎哎，你好，你好。怎么了？我操，真的是我高中女神。哎，吴丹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不是。哎，你别跑，这么长时间没见，你也没什么话想跟我说。我没跑。没有？那你跑什么呀？我这不是刚刚和朋友打赌打输了，然后他让我在大街上找个女孩随便问我个问题，这不是想问你吗？那你怎么不问我呀？我，哎，行了，让我想一想，要不别问了。你高中的时候和我对视，有没有心动的感觉？我好像没跟你对视过吧？没和我对视过，那你现在抬头看看我呢？被高中暗恋女生聊以后，我决定。那个，我有点急事，我先走了。哎，我英雄弟弟。漂亮姑娘聊得怎么样呀？我刚看见的是何玉娇。啊？真的假的？我不跟你说了啊，他来了，他来了。哎，好的，等会儿一会儿。哎，你刚刚走了没？我那个，我女朋友找不到我了，我她手机没电了，我就去找她。我先不跟你说了，我先走了。我不就是你女朋友啊！高中女生说要做我女朋友。你别闹了，让你男朋友知道多不好。男朋友？什么男朋友？你刚刚不是跟他打电话的吗？那是我闺蜜啊，好不好？怎么你？我没有啊，你别乱说。咱们回头再说好不好？我真有急事儿。那你把我微信加回来。这。可吗？怕你女朋友吃醋啊？哎呀，老同学加个微信还不行？哎，你别吵。哎。这样可以放心多一个小孩。怎么这样你就不怕他吃醋了吗？昨天最后还是加上了女神的微信，加上他以后不知道说什么了。干嘛呢？哎呀，我又干嘛呢？跟谁聊骚呢？下班了还不走？聊个屁聊，走了。他不会真来了吧？哎，哎呦，网吧去不去？等会儿。哎，你可别挂，别挂啊！你小点声。哎，你怎么不回我消息啊？我没看手机、啊。哎呦喂，这是千年的铁树开了花了。小点声，你先去，我一会儿找你，好吧？啊，好。哎，您不是说您要回家吗？我哈哈，这个我呀，现在给你两个选择，一个呢是找你同事去，你俩一起打游戏；第二个呢就是选我陪你玩点一样的游戏。我好，那你选谁？我呀，现在给你两个选择，一个呢是找你同事去，你俩一起打游戏；第二个呢就是选我陪你玩点一样的游戏。家人们，女神和兄弟该怎么选？所以你选谁？我选亚索。哎，我电大师真的很溜的。别说了，我去喝咖啡走。哎，你老盯着我干嘛？你一点都没变啊。你也没怎么变啊，还是那么好看。
啊？你说什么？没事，你让黄建梅，我帮你看看。哎，别！哎，我学会推拿了，帮你揉揉。我，哇！咱快披上他的制服，别让别的女同事看到，占你便宜就行了。最浪漫不过与你并肩看夕阳，我心之所向。疫情被管控在公司是种什么体验？咋回来了？不是刚刚出去吗？别不说话，今儿整不完不行啊，必须得弄完。别提了，告诉你个好消息，我们封楼了。什么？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家人们，这次真的被封印在公司了。咋样啊？恭喜你，喜提7×24公司体验券一张。啊，我真……哎，对了，刚才也有人给你打电话，是不是女朋友啊？不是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那个真的不是我女朋友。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……你现在在公司吗？你怎么样啊？不是我。不是你到底怎么样了？你倒是快说呀！公司啊，大姐，你好歹给我个说话的机会也行啊！你等着，我现在去找你。都管控了，你来干嘛呢？哎，估计要从公司住上一阵了。啊，那你们睡哪儿啊？可是你的腰还没好呢，这怎么办？不啊，不然也没辙。哎，可是你们公司还有女孩子，那她们怎么办呀？能咋办？一块儿睡啊。啊，一块儿，不然呢？那怎么行？那你们这咋了？现在整个楼都锁住了，只让进不让出，想睡大街都睡不成了。哦，让进呐？对呀、啊，要把下午那些出去的都喊回来了。那你们公司在几楼啊？你想干嘛？我警告你啊，你可别乱来啊！那怎么了？我问问都不行啦？那我还什么都没说呢，不是女朋友，把人照片当你头像，放你的屁的！不是有人叫你？隔离在公司第二天，我早呀，早。昨晚睡得怎么样啊？核酸结果出了没？放心，都阴着呢。啊，看来还挺安全的。那你在家也给我老实待着。哎呀，我就是想去给你送点东西嘛，我又不是跑出去玩。哎呦，不用了，同事女朋友昨儿给送来好多吃的喝的，我们现在上班和度假没区别了。吴奈，下楼做核酸了。马上马上，那个你别乱跑啊，我做核酸去了，回头再说。等等，这个账，嘿嘿。老黄，多亏你对象啊，要不然哥就得饿死在这儿。确实，还是嫂子靠谱。你女朋友呢？什么？我哪来的女朋友啊？咦，不是女朋友，把人照片当你头像，放你的屁的！不是有人叫你？你是不是隔离出幻觉来了？我咋啥也没听着？你我很坚强，大步的话，我停不住步伐。